听总命令，开始。随着彭总的一声令下，筹划了2个多月的总破袭开始了。1940年8月20日晚上10时整，我八路军的晋察冀军区129师、120师在华北敌后方发动了大规模的袭击。这一时期史称百团大战。为了打破日军的囚笼政策，我军的首要目标就是破坏日军的铁路，切断日军的交通命脉。其中正太铁路是破坏的重点。此条铁路西起山西太原，东至石家庄，贯穿太行山脉。日军不仅凭借此路控制着山西的煤炭资源，更通过它进行兵员和物资的快速输送。无论是从经济、军事还是地理上看，正太铁路都是日军囚笼政策的7寸要害。因此，瘫痪正太铁路是此次战役的核心关键。当然，除了破坏铁路、公路这些交通要道之外，我八路军还对日军车站的据点一一发起了突袭，先后占领了娘子关、井陉煤矿和狮脑山等一系列战略要地。由于我军突然的袭击，让不明情况的华北日军瞬间乱了阵脚，加之通讯被断，使日军一时丧失了相互支援的力量。报告，吕团长，怎么回事？八路军突然袭击，把南庙高地给占领了。混蛋！据说有一部分八路军冲进城里来了。据说你是凭巨蛇当警备队长的吗？吕团长，请放心，我已经派部队反击了。我要枪毙所有的失职军官，包括你。是。电话线被剪断，无线电被干扰，又到处枪声四起，让这些一向习惯掌控一切、自认为拥有绝对信息优势的日军指挥官陷入了无尽的恐慌。这种外在的狂怒，恰恰反映了我八路军这次计划多么的成功和多么的致命，因为他没有任何有效的办法来立刻扭转局面，所以只能通过最原始的咆哮和威胁来掩饰自己的无能为力和对局势的失控，并试图重新建立起已经崩溃的权威。与此同时，身在八路军总部的彭老总正焦急地来回踱步，因为从昨晚的总破袭开始到现在，指挥部都还没有接到一封来自前线的战报。胜利了吗？伤亡如何？战况究竟怎样？每一个问题都像一块巨石压在他的心头。正当众人忧心忡忡之际，滴滴答答的电报声终于响了起来。左权参谋长快步走进电报室，接过译好的电文。彭老总则在旁边急忙询问是贺老总还是刘邓。左权这次一改严肃的神情，一脸开心地表示各地的战报都有，而且是全面开花。贺龙来电，120师张宗逊旅攻克静乐以东重要据点康家会，将守敌全部歼灭。好啊！同一时间，在北平的日军华北方面军司令部内，司令官多田骏也陆续收到了昨晚各地被袭击的电报。当他看到地图上华北全境几乎在同一时间遭到八路军的全面进攻时，这位指挥官的第一反应是难以置信。作为指挥官的他，下意识地从军事常识去判断，发动如此大规模的进攻，需要多少兵力集结，需要多少物资运输，又需要多少时间去完成情报侦察和战前部署。八路军有这样的实力吗？绝没有。朱德、彭德怀能有如此胆略，能有如此高超的指挥才能吗？不可能，绝不可能。多田骏坚信，他们日军有严密的情报系统，伪军又遍布整个华北，不可能会对八路军的调动一无所知。这让他越发分析，越觉得不可能，甚至觉得这不过是我军的一种心理战术，是把小股的、分散的游击部队组织在同一时间内进行骚乱，以达到心理上、宣传上的目的。是的，心理战术。事实上，多田骏的这种轻视并非毫无缘由。战前，日军对我军实力的评估严重不足，他们发动的囚笼政策也正是建立在八路军已无力发动大规模反击的判断之上。彭老总在《彭德怀自述》一书中就曾这样记录：敌人对我们是藐视的，特别是对我们的经济力量和武器装备的藐视，是发动百团大战的一个诱因，以至于百团大战的突然爆发，彻底颠覆了日军的认知，给他们带来了巨大的心理冲击和战略上的被动。就在日军高层还在忙于侦察之际，我军已经攻占了狮脑山，并在此站稳了脚跟。狮脑山是控制正太铁路西段的咽喉要地，即可切断太原与阳泉之间的相互策应，又能阻击平定辽县的敌人向正太路增援。因此，当日军反应过来后，一定会不惜一切代价夺回此处重要据点。八路军占着狮脑山，就等于掐住我们的脖子，懂吗？一定要夺过来。八路军很顽强，2次都没有攻上去，那就攻10次、20次、200次也要攻上去。
我军同样深知狮脑山的重要性，一旦失守，那破坏正太铁路的部队将可能遭到敌人的两路夹击。为此，彭总向刘邓的129师下达了死命令，必须在狮脑山坚守至少5天。此时的日军由于兵力分散，初期组织进攻的人数不足800人。为了凑集兵力，片山省太郎只能下令征召当地的日本侨民和伪军保安大队参与进攻。把所有的炮全部调过来，给我炸平狮脑山。是，目标狮脑山，开炮！此时的片山省太郎可以说已经是不计代价，他的慌张和咆哮暴露了日军从最初的轻视转为战术被动后的恼羞成怒。他急于夺回狮脑山，既为了挽回颜面，更是为了重新掌控战局。这种疯狂恰恰证明了我军打到了他的痛处。而场外的彭老总也向着狮脑山的方向眺望，因为他知道牺牲已到了最后关头。在残酷的拉锯战中，狮脑山已经超越了其单纯的军事价值，变成了双方意志力的象征。因此，这场争夺不仅是一场军事胜负，更是一次意志的对决。我军的坚守是在用生命向世界宣告中华民族打不垮的脊梁，而日军的疯狂反扑，则是为了维护其不可战胜的虚妄神话。